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姑，欢迎收看今天的玩具开箱。那今天要开的东西呢，是来自 NT Toy 的12寸人偶恶灵古堡4重制版里面的艾达。那首先要开箱前呢，一样要感谢我的好朋友猴子。那这一款呢，一样是他继上次同一个品牌的里昂借我之后呢，那他又购入了艾达，那一样是他借我开箱的。那开完之后呢，一样要把这个还给他，所以呢，有一点可惜，今天没有办法同时出现里昂跟艾达的对比画面，因为在游戏里面，他们设定上感觉比较像是一对嘛。那艾达呢，在游戏里面一直是一个比较神秘、冷艳、冷酷的一个角色，那也是非常深受大家喜欢。就我觉得她跟吉尔这个另外一个女主角，应该算是人气算是不相上下。不过艾达呢，感觉她就是会常常以比较有一点性感的这种穿着在出任务，所以以前玩游戏的时候就觉得很夸张，就是只是出个任务，好像没有穿这样子的必要吧，就是非常不符合现实的。但是在这个4代重制版里面呢，他就穿了一个毛衣，然后配上这个枪背带，也是有展现这个艾达这个角色的身材上呢，那也是有给他一个比较符合这个现代写实上面的一个设定，那我觉得都是非常好看的。不过这一款呢，它里面的造型呢有2套衣服，应该是 DLC 里面的一个补充的一个额外的服装，就是一个旗袍。包装上面呢其实非常简单，就只有写它的名字。那它也没有提到这是恶灵古堡，就是 Resident Evil 或是 Biohazard， 因为呢这是一个没有授权的正式商品，对，所以大家如果对于这个授权非常在意呢，那你可能就是看看就好，当一个参考。想必大家已经非常期待开箱，那我们就来开始吧。好的，那我们就来开箱我们的艾达12寸的人偶。那首先把这个盖子打开，这个盖子是用这种硬壳的，所以保护性非常的好。泡壳，然后以及艾达的本体躺在里面，然后旁边有一些配件。那这个配件呢有2层，那我们先把上面这一层拿出来好了。好，那泡壳大家可以看到艾达本体在这边，还是先用这一个塑胶袋先包着。那我们就直接先来看本体。这就是12寸本体，身体是全包的这个细胶材质。不过手腕因为要更换手，所以它的手这边你可以看到它的交接处，它有附了另外一颗头。那这个头呢，跟原本的头相比，它是嘴巴有一点微张开。这个是枪背带，这一个应该是挂在腿旁边的背带，有8对手型，加上它原本身上的这样的话，就是有10个手。那大部分都是这种有戴手套的手型。好，那这个是第2层，第2层就有非常多的武器。恶灵古堡一定要出现的 RGB 火箭筒，这个细节是非常的好。小型的这个冲锋枪，还有一把小枪，以及我们的狙击。这个狙击它上面还有再附这个瞄准器，这边看哦，这边可以直接装。还有这个是艾达标志性的武器，就是绳索枪。只要勾着这个勾到任何地方，就可以像蜘蛛人一样在那边飞来飞去，这个也非常酷。对讲机以及蓝色的话，就是应该是闪光弹。然后还有一个小型的配件是枪托，可以装上这个冲锋枪。那地台的表现我就觉得比较可惜，它的底部有一个像是里面某一个场景的图案，但我觉得这个场景不是那么好看，不如就是直接用素色的还比较好。那这个上面有一个膜是可以撕掉的。然后这一侧你可以看到它有这个艾达，然后个恶灵古堡4的这个图案，感觉它的字体可以再小一点，然后可以自中，然后这个4其实可以不要的，然后它的艾达感觉可以换个字体吧，这样子看有点好笑，也就是它4代重制版最主要的衣服，就这个高领的毛衣，以及它的靴子是一个长靴，哇，这高度可能有到大腿哦，你们知道这是什么吗？对，你们应该有猜到，对，这是它的丝袜。对，它是有弹性的，跟真的丝袜一样。对，我现在很像惊奇4超人那个行进吞噬者在拉惊奇先生的那个画面。那因为我没有换过12寸的这种比较贴身的衣服，我感觉换蛮久的，所以我就先把原本上面旗袍的那一件介绍完，然后再来换这个服装给大家看。好，这就是我们12寸的艾达，然后他穿的是一个 DLC 里面就是额外的旗袍的衣服。我觉得这套衣服也蛮好看的，它上面的像是烫金的这一个纹路的雕花做的真是蛮好的。那里面这个丝袜也感觉是真的是像这种丝袜的这种材质，感觉你不能够太用力去撕它，不然它可能会破掉。但等一下呢，我就比较紧张，因为我还要帮他换衣服。好，那我这边让他拿了一个狙击枪，他下面穿这个高跟鞋，所以其实他这一支非常难站立，也就是说他的平衡很不好，可能
稍微碰到一下它就很容易倒掉了。所以它在家里面的摆设的话呢，感觉就是一定要上支架，然后加那个底板。这个王阿姨非常性感的这个美背呢，是做的蛮好的。头雕的部分啊，你看它这个眼睛上面这个红色旁边这个烟熏化妆的感觉，我觉得这个也做的蛮精细的。我觉得东方人的脸算是很难去雕刻做很好看的还原，那我觉得这个部分它也是做的很好。眼珠是可以动的，所以你可以透过把它的后脑勺打开，然后去移动它的眼珠，你就可以去调整它看的角度。可动度呢，它的身体都是做一个包胶的呈现，所以呢，它是可以做平举，这样打开，好，你可以看到嘎吱窝很干净。那这个呢，手臂都是可以弯的，腿呢，因为受限于这个裙子，所以呢，打开大概只能开到这样子而已。那前后摆呢，就我觉得极限大概是这样子，膝盖这个大概是这样子，背后有一个这个拉链，拉下来的话，应该就可以帮他去做一个穿脱。好，那接下来我要试着来帮他换一下最原本毛衣的那一套衣服。对，那这部分呢就是18禁了，我这边就不拍给大家看了。好了，你们这群色胚，我知道你们在想什么，我可以直接跟你们讲，我刚刚把素体拆开了，它里面呢是没有做点的，它就是一个光滑的。可是因为它是一个胶体，但因为它是一个胶体，所以它摸上去是会 QQ 的。然后呢，它的私密处也没有做任何的造型，它就是一个光滑的过渡过去，这样子 OK 了吗？我的妈！我原本穿完毛衣以为够难穿，结果最难穿的是袜子，因为它的这一个细胶皮肤非常的有摩擦力，所以这个非常难拉，但我会加油的。各位好的朋友，我终于完成了，真的是非常难穿。你可以看到，就是它高领的紧身的毛衣，还是有衬托出它就是这个就是非常性感的这个身材，但是它旁边这一些像是枪套啊，或者是这个大腿旁边的这一个配件啊，这一些又能够衬托出它是一个帅气的这个特务的感觉。给大家看一下背面，对，然后再加上它这一个长靴，这也是非常的好看。觉得它的毛衣上面有这个直条的纹路，这个呈现真的是非常的好。好的，这个它的皮靴，这个也真的是皮革材质，我觉得这个也是蛮好的，但是它真的也是非常的难穿。这个是狙击枪，它的这个弹夹是真的可以卸下来的，然后里面也有一颗子弹，可以让它沾一点这种有点三七步的样子，去拉展它的这个身体，就还蛮好看的。火箭筒拿在人偶上让大家看一下好了，居然是可以拿的，而且动作我觉得还算蛮标准的，就是两只手都在枪的握把上。然后它的头可以有一点侧倾的感觉去看这个瞄准器，这样子很好看耶。好的，朋友们，我觉得如果你是喜欢艾达这个角色的话，其实12寸的好像也有别的厂有在出，但是我觉得至少这一支整体的还原度还有武装精细度、配件上面全部都给的很丰富，也做得很好，所以就是推荐给各位喜欢艾达、喜欢恶灵古堡的朋友咯。好，那接下来就是又到了闲聊的时间。那如果你只是要看这一支艾达开箱的话呢，你就可以滑走了。然后因为这个也是我自己其实很喜欢的角色啊，所以就是一直都还蛮喜欢恶灵古堡的这个 IP。然后聊一下好了，就是它后来在5、6代的时候就变得没有那么好玩嘛，因为那个时候就是它有点大杂烩，就是什么东西都给它加进去，然后反而就变得太庸俗了，太像一般的商业游戏，然后就失去了自己的味道。然后后来因为评价不是很好，之后才推出了7代第一人称，然后回到了以前就是这种很恐怖、比较压抑的这种氛围。然后我个人就非常的喜欢，然后一直到8代有玩，然后也非常期待就是之后恶灵古堡新的这个发展。好，那分享一下就是最近有买什么，最近有开始玩了这个，跟我女朋友在玩这个叫 Tamagotchi， 其实它就是我们小时候玩的电视机，只是它现在发展到现在之后，它画面变成彩色的，然后有更多更好玩的玩法。上面这个打开之后呢，你可以跟其他人连线，然后你这个去转的话，很酷的就是它有现在分到了星球，然后你的场地里面可以同时养了很多只，你看它现在在睡觉，然后你还可以进去看它的细胞，看它现在到底是开心不开心，然后可能需要你的什么样的一些食物啊，或者是要你跟它玩游戏。总之我觉得这个是还蛮好玩的，对。但是它这个东西其实
适合小朋友吗？我觉得适合，可是其实它这个蛮贵的，这一个东西要1500块，所以说你其实带给小朋友玩的话，如果他带出去，如果他不小心弄坏，或者是弄丢，或者是被别人偷走的话，会非常的心痛，而且这个东西是不能摔的，所以我就有点觉得这个东西它好像设计是给小孩子的，但是某方面来说，我觉得现在大人还比小朋友更需要玩具，你说是吧？疗愈一下，这个是蛮好玩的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我还有买了啥？我买了这个，对，这个是成龙的 SHF， 因为我没有看过成龙有出过6寸的人偶，对，然后这个是警察故事，然后我觉得他在这个日本是叫什么？香港国际警察，香港国际警察，我觉得这个光这盒子就蛮好看的，对，这个有机会再开箱给大家看。我还要买一个很久以前订的东西，但它跑哪去了？在这边啦。这个我期待很久了，前阵子终于拿到，但这个应该是复刻，就是假面骑士555的真骨雕，对，这是我第一款假面骑士的真骨雕。如果说是第一款真骨雕，那不是啦，因为我之前有买那个超能力霸王，差点讲是咸蛋超能力霸王迪卡的真骨雕，那这个是假面骑士555，先打开给大家皮胖几嘞，哇，你看真骨雕呢？就是号称假面骑士里面以6寸人偶来说，应该是最顶级的。对，它的还原度呢，应该是没有100%，没有啦，就是100%，就是跟你在剧里面看到它的皮套，照理说还要是一模一样的。对，这个非常期待之后的开箱，这个我也是一定会拍。对，然后最近就买了这2只6寸的人偶，对，花了不少钱。当然就是因为这都会之前订的，然后每次有时候睡觉早上一起来就收到了简讯，你订到的货已经到了，然后就比较去拿。那有时候分开不同时间订，但它会在同一个月来，所以就会造成这个情况。哦，最后再一个分享一个东西，就是上周末原本要跟朋友去文博会，但是因为真的挤不进去，就是要排可能两个多小时，我跟我朋友真的没办法，我们就放弃了。然后我们就去了信义区的哥吉拉快闪店。对，那我有放了，那个时候有心血来潮拍了一个短影片，然后有放在我的 IG。对哥吉拉快闪店有兴趣，想要大致看一下里面有什么的人可以去看。然后那时候大约排了半个小时之后才进去。然后它的店非常的小啦，但是呢，东西是很多，然后玩具的部分大部分外面是买得到。然后我最后是有买了2个贴纸，然后跟我身上这件就是真东哥吉拉，这件我觉得蛮好看的。然后它里面的衣服，我觉得每一件都很好看哦。贴纸我有买了真东哥吉拉跟红莲哥吉拉的贴纸，然后也是买来贴在笔电啊，跟贴在行李箱上面。然后还有抽了一包卡包，但是感觉是没送什么好东西。好，那以上就是这一次分享喽。那我是阿布，对，我们就期待下个影片再见喽，拜拜，就这样，拜拜。